人为什么会膝盖痛？膝盖为什么会磨损？积液和水肿是怎么来的？平白无故怎么会出现这些东西？膝盖是一个关节，随着年龄增长，气血没那么多了，供给膝盖的气血也少了，膝盖又总是磨损，所以特别需要气血这种润滑油。润滑油充足就没事，润滑油一少就会干磨，就会出现磨损的问题了。这时寒气再进来，在缺血的情况下再去练蹲起、爬山、走远路，膝盖只能更磨损了。这就是很多中老年人在锻炼后膝盖越来越疼的原因。膝关节拍打示范。臂穴拍打膝关节的好处，膝阳关穴虽然可以很好的缓解疼痛，但怎么让它不疼痛才是最根本的。所以治本的方法就是让它一开始就不磨损，一开始就让新鲜血液润泽过来。而让血液过来的最好方法就是拍打膝关节，这么一拍，您就会发现气血轻而易举的跑到膝盖上来了。另一方面，中医称膝为筋之府，膝就是筋的房子，而肝又主筋，拉筋首先就要治肝，拍打膝关节更是大补肝脏的方法，不花一分钱，更不分什么体质，效果还如此好。拍打要点，需将其前后左右全拍透。很多人害怕骨刺，这一拍打肯定骨刺就扎着我，多疼呀，给我扎破了怎么办？其实骨刺是人体的一种自然现象，每个人到一定年龄都会有，它本身不会让人产生疼痛，疼痛是因为骨刺旁边的淤血压迫神经造成的，把淤血驱散，膝盖自然就不疼了。但去照片子却发现骨刺一根没少，环都在那儿立着呢。所以说骨刺消不消没关系，并不妨碍我们去拍打。拍打膝关节配合肘关节以及双手和双脚，此八个通用部位基本覆盖了全身12条正经和任督二脉，是无论什么病都可先拍打的部位，其实是一种对全身经络的地毯式轰炸。万病皆由14条经络不通引起，无论被蚊子咬个包，还是体内长了瘤，无论失眠还是便秘，无论糖尿病、高血压还是心脏病等等，皆离不开14条经络的淤堵。将这14条经络统统打通，坚持拍打，配合拉筋，您会突然发现各种症状居然减轻了，甚或不知不觉消。